彩这个直播号，晚上给大家带来更多的惊喜。我们的商家准备了超多的福利以及优惠券送给大家，晚上7点不见不散。20块，那么我就说我们给他们一个暗号，就是8点半的时候给大家说，我给大家转幸运转盘。本来我是有点担心的，因为这个牌子刚进军中国，然后会很怕，就是说，哎，粉丝不买账或者怎么样。结果我发现成绩就是出乎我的意料，就是还不错。然后大家也，这也是大家对我的一种认可。然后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文艺一品。就是希望以后还会有更深入一步的合作。